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这是 TJ 国文天学教室，电上是中油固元108年电机类电机机械选择题详解。题目对应，这是加油站干部电机机械18题到34题，会对应到电气类电工机械26题到42题，因为他们的这几题都是重叠的所以说我这次会从43题开始讲解。那如果说你想看这个26题到42题，可以参考右上角加油站干部电机机械18题到34题去做对应。43题设电源三项电源端分别为 RST， 那它的接线端分别为 UVW， 正转时的接法为 RU、SV、TW， 则下列何种接法会导致反转？那反转的做法就是把3条线去任意对调2条线，所以说我们要做的方式就是保持一组不动，保持其中一组不动，然后去对调其中2组线。我们看一下 A。RV、SW 跟 TU， 很明显它这3条线都有动到，所以它不会导致反转。那 B 呢，你会发现 RV、SU 跟 TW， 它 TW 这边都分别对应的一组，它没有去动它，一组线不动，我们去对调其中2组线，所以 B 的选项是符合我们反转的定义，所以43题答案我们选 B。44题。感应电动机转子铜损跟铁损，在下面哪一种情况会变为最大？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铁损呢，它是固定损，所以不管什么时候它都是固定的，所以我们这时候就不参考铁损，我们这时候要知道的是转子铜损。那转子铜损呢，它跟电流它是成这个平方正比的。那什么时候的情况下电流会最大？就是刚启动的时候嘛。启动时的一个电流为一般电流的6到8倍，所以启动时的电流最大，所以转子铜损也会是最大，所以44题答案我们选到 A。45题，若要改变3项感应电动机的转向则，我刚刚有提到，你要改变转向就是3条线任意对调2条线，所以45题答案我们选 C。46题，有关部径马达转动的角度与何者成正比？那我们看一下特性这边的第一点，这边有提到，转动角度与这个输出的末波数是成正比的。好，所以46题答案我们选到 B。47题，如果要拆除比压器跟比流器的电压表以及电流表，那它的二次侧应该对应如何处理？我们看一下比压器，比压器的二次侧它是不得短路的，所以这个换言之就是必须要开路。那比流器呢，它是不得开路，那换言之就是必须短路所以这边的话 PT 需要开路，那 CT 呢则需要短路，所以47题答案我们选猪。48题，在交流感应电动机中并联电容器的目的为何？好，并联电容器这边有提到，就是为了改善功率因素。我们改善的目的就是要把它改善到95%以上所以48题答案我们选 C。49题，3项同步发电机可供给3项电源，那3项之间相差几度？这题应该大家都知道，3项就是差120度，答案选 B。50题，下列哪种连接方式不是用2台单向变成3项连接？那它的这个连接方式就是其中一台故障的时候，它去变换的一种接法。那这个 VV 呢，就是在三角故障的时候改接的方式。那这个 TT 连接呢，它就是把这个2台单向组成这个3项的其中一种接法。那这边的话还有一个 UV， 那 U 呢对应的就是 Y，V 对应的就是三角。那其实你就只需要记，用2台接成3项的连接，不是的话就是除了这几种以外，三角，然后 YY。三角 Y 跟 Y 三角这几种以外都是
这个用2台变压器转成这个3项连接的一种接法。所以说50题答案我们选到 C。那如果有任何问题，这个都官方账号是讨论区进行讨论。想要报名函授课程的同学，可以扫描前面的 QR code， 或是点击下方的链接进行报名。那前面有我们的 LINE ID 官方账号可以加入询问。今天的课程上到这边，谢谢各位。